就不再怕徘徊，我相信你也会给爱一个期待。于是最沉重的爱我已经明白，你不能行动，不能选择，也不敢承担后果，你不要觉得委屈，更不要说你什么无可奈何。这世界上没有人可以让你觉得无可奈何的，只有你自己。不是这样的，我喜欢你，我从来没有否认过这一点。你的喜欢不够力量。小红，你去哪儿啊？我去长途汽车站送个朋友。上车吧，我送你去。上车呀，快！哎，你去了就赶紧回啊。今天你妈心情不好，回去后好好安慰安慰她吧。她怎么了？今天上午我陪你妈去医院看病了，一直以为是乳腺增生，现在怀疑是乳腺癌。我说我让她赶紧跟我回家吧，她说自己心里烦，不肯跟我回家。宁可继续上班。爱像漫长跋涉的路，拥有的明媚都太短促，一颗心坠入了漆黑深谷，等待你掌心里还留有的吻。也是被你眷顾，你给的梦，生活。